您好，欢迎您准时来到00汉语空间。说汉语，聊韩国时间，我想请您陪我去看看我家附近的眼镜店。随着电子产品的增多，还有我们的社会活动的增加，眼镜渐渐成为了我们生活中必不可少的生活用品了。而且我感觉眼睛的疲劳直接影响到身体的疲劳。眼睛是心灵的窗户，所以我们要保护好眼睛。为了保护好眼睛，我们要常常跟眼镜店打交道。好吧，我们出发吧。天哪，今天我要去眼镜店去取我配的眼镜。大家和我一起去眼镜店看看吧，怎么样？现在呢，我要过马路了。这个眼镜店呢，就在马路对面，看见了吧？这眼镜店呢，离我们家大概走10分钟吧。眼镜店到了。是不是连锁店呢？您好。看看，刚刚跟老板确认了一下，这儿呢是个连锁店，怎么样？和你们去过的眼镜店差不多吧？这儿的老板老热情周到了，我是他们的回头客，所以基本我们家的眼镜呢都是在这儿配的。你看看这边的眼镜，它这眼镜呢有全框的，然后有半框的，还有呢无框的。今天我是来取我的夜间行车的眼镜，因为现在我不是开车了吗？但是晚上呢，这个眩光眩得厉害，所以要防眩光的那种眼镜，特殊的眼镜。还有呢，因为我做 YouTube， 每天要看很多的手机和 iPad 平板电脑，所以呢，刺激眼睛刺激得厉害，所以我也在这儿配了一副电脑手机专用的眼镜。这儿的眼镜呢，基本都是韩国制造的，所以我还是比较信得过的。我们一般来眼镜店呢配眼镜的时候，我们要查查视力，是吧？然后呢再选择这个镜框。镜框呢，我们可以说镜架也可以，所以镜片和镜架是这眼镜的最主要的部分。然后这个镜框的选择呢，好像我们更重视一些哦，因为呢它要符合我们的人设的风格，然后跟我们的喜好也要搭配。这是隐形眼镜，各种美瞳。坐一会儿吧，老板去帮我取眼镜去了，他拿过来，我就可以看到我的新眼镜了。我呢有好多眼镜，那镜框的颜色都不一样。我觉得这儿的性价比超高，物美价廉。因为呢，好多名牌的那种品牌呢，真是价格不菲的哦。但是呢，这儿它的那个打折幅度还是很大的，给很多的折扣，所以我还是比较喜欢。我呢比较建议大家
配一副夜间行车的眼镜，因为夜间我们视力疲劳的特别严重，特别是对面的那个大灯打过来会眩我们的眼睛，让我们一时就失去感觉，然后呢一晕，哎呦，这失手可能就会出交通事故的。噔噔，看看我的新眼镜。这个眼镜呢，这副呢是我要看手机和电脑的时候戴的，度数呢低一点儿。然后这漂亮吧，这副眼镜，这是我的夜间行车的时候要使用的眼镜。哎呀，你看这眼镜盒、眼镜布多可爱哈！这边的眼镜呢，是我现在自己戴的眼镜，所以都是在他们家这儿配的，不错吧？好嘞，就介绍到这儿喽。回家的路上，这音乐好有活力吧，活力四射。看后边的山，哇！您看看下边的单词，都是今天视频中出现的单词。您能想起来它们都是什么意思吗？一、眼镜，眼镜；二、镜框，镜框；三、镜架，镜架；四、一副眼镜，一副眼镜；五、配眼镜，配眼镜；六、夜间行车，夜间行车；七、炫光，炫光；八、人设，人设；九、喜好，喜好；十、价格不菲，价格不菲；11、性价比超高，性价比超高；12、隐形眼镜，隐形眼镜。中国有个叫王小波的人说，人活在世界上需要这样的经历：做成了一件事，又做成了一件事，逐渐对自己要做的事有了把握。这句话也送给您，让我们在零零汉语空间做成一件又一件的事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了，订阅、点赞、跟帖、分享，谢谢，下次见，拜拜。